走了呢。我今天晚上就住你这儿吧。不行。晚上骑车多冷啊。我给你搓搓手。来，这只。好了，不冷了，快走吧。我还是冷。那正好，你可以清醒清醒。走了。什么也没看见。我下回再来啊。阿婆，你快进去吧。他本来就要回去了。